2026年1月30日，缅甸持续多日的全国大选正式落下帷幕。由军方支持的联邦巩固与发展党 USDP 获取了压倒性的优势，实现了对议会的全面胜出。面对这一个结果，国际社会与缅甸国内外观察人士都给出了截然不同的解读。缅甸官方就强调，这一次的选举是在国家法定框架下顺利和平完成的，是国家恢复常态的重要一步。然而，批评者与部分国际观察机构则指出，在主要反对派缺席，而且国内多地仍处于紧急状态以及武装冲突的背景下，这场大选的精神性和程序透明度面临了严峻的争议。有分析则认为这项选举更像是既定权力结构的合法确认，而非充满悬念的政治角逐。难听一点，就是一场 show。要客观理解这场大选的背景，我们需要追溯到这个国家的形成过程与历史的脉络。缅甸以前叫 Burma， 地处东南亚，西界印度，东北接壤中国，拥有得天独厚的地理位置。目前缅甸的全国人口为5520万人是东南亚人口第5大国。在经济结构上，缅甸长期依赖着传统业，就农业就占据了国家 GDP 的20%到25%，雇佣了全国近半数的劳动力。同时，海底丰富的天然气资源构成了其赚取外汇的主要支柱。但要了解缅甸现在的这个错综复杂的权力格局以及它的民主矛盾我们还必须要翻开它的建国史，去看看这个国家的底层基因。时间还得追溯到18世纪中叶的1752年，当时缅甸并非一个统一的国家，而是陷入了极度的内部撕裂，几乎处于彻底解体的边缘造成这个四分五裂的原因源于中央集权的崩溃以及民族矛盾的爆发。统治缅甸长达200年的东须王朝 Toungoo Dynasty 在此就走向了衰亡，国家迅速沿着民族和地理的断层线开始碎裂。在南方，以沿海为大本营的孟族 Mon 迅速崛起，建立了复兴汉达瓦迪王国，并挥师北上。在东方和西方，掸族 Shan 和若开族 Rakhine， 他的武装也各自为战，形成割据状态。1752年，南方的蒙族军队就攻陷了北方的都城阿瓦，前朝就彻底毁灭，整个缅甸就陷入了无政府的军阀混战状态。正是在这片四分五裂的地缘废墟上，现代缅甸版图的奠基者就出现了，他就是缅甸史上最后一个封建王朝贡榜王朝 Kombang Dynasty 的建立者雍吉亚阿隆派雍吉亚原本只是中部地区的一名村长。1752年，他以极强的军事统御力迅速的崛起，击退了南方的孟族，重新统一了四分五裂的缅甸。在随后的几十年里，贡榜王朝的铁骑就四处征伐，向东击败暹罗 Siam， 也就是今天的泰国，向西吞并了若开邦，成为一个不折不扣的东南亚帝国。然而，正是这种极度的军事扩张，为他毁灭埋下了伏笔。因为缅甸向西的扩张直接就触碰了当时世界上最强大的战争机器大英帝国的核心力。19世纪，英国东印公司 East India Company 已经牢牢地控制了印度。当缅甸的势力扩张到印度边境的时候两大帝国的地缘碰撞就变得不可避免了。为了防范地缘的威胁，掠夺游牧资源以及阻止法国势力的渗透英国就主动挑起了3次的英缅战争。第一次英缅战争在1824年到1826年，缅甸因为对英国现代火器这个实力上的严重误判而战败，而被迫就割让了大片的沿海土地，而帝国就开始衰弱了。第二次的英缅战争在1852年，英国为了木材和市场，就吞并了缅甸地区，缅甸就彻底失去了出海口。第三次英缅战争在1885年，为了防止法国渗透，
英军就长驱直入，攻进首都曼德勒，俘虏了缅甸国王。仅仅的2周时间那一个曾经称霸中南半岛的帝国就灰飞烟灭了。自1885年第3次的英缅战争战败后这个缅甸呢就彻底沦为了英国的殖民地。而在这一段长达60多年的殖民史末期，缅甸卷入了20世纪最惨烈的一场浩劫——第2次世界大战。可能你会问二战期间缅甸究竟发生了什么？是日本攻打了缅甸吗？答案是的。但缅甸在二战中的遭遇比单纯的被侵略更加复杂与悲惨。当时的缅甸不幸沦为大英帝国与大日本帝国在亚洲争霸的绞肉机在1941年底，太平洋战争爆发。日本之所以大举进攻缅甸，有2个核心的战略目的：第一，是为了从英国人手中夺取缅甸丰富的石油和粮食资源；第二，是为了切断当时中国抵抗日本唯一的国际生命线——滇缅公路 （Yunnan Burma Road）， 并企图以缅甸为跳板，进一步的威胁英属印度。在这场大国博弈的夹缝中，一位名叫昂山的年轻人，为了提前终结英国的殖民统治，实现国家的独立，做出了一系列极度危险的政治豪赌。战前，缅甸在英国的统治下苦不堪言。作为学生运动领袖的昂山意识到，仅靠和平和请愿是无法赶走英国人的，于是他就做出了一个大胆的决定：接力打力。1941年，他秘密潜入日本寻求军事援助，与其他29名缅甸的青年就组成了著名的30志士。在日本武装和训练下，他们成立了缅甸独立军。1942年，昂山就带领这支军队跟随日军一同攻入了缅甸，成功将统治了缅甸半个多世纪的英国殖民者暂时赶了出去。然而，引狼入室的代价是极其惨痛的。昂山很快就发现到，日本人承诺的独立只不过是建立一个受其完全控制的傀儡政权。日军在缅甸的法西斯统治甚至比英国人更加残暴，他们大肆掠夺物资，强征数10万缅甸劳工去建筑通往泰国的死亡铁路，无数平民在饥饿、疾病与虐打中丧生。整个二战期间缅甸化为焦土，英国军队、中国远征军、美国的飞虎队与日军在这里进行了反复的拉锯战。缅甸大大小小的城镇几乎都被炸成废墟。面对日军的暴行与残破的国家，昂山展现出了惊人的政治决断力与务实。他明白，如果继续跟日本，缅甸将万劫不复。1945年3月，在看清日军败局已定的情况下，昂山果断调转枪口。他秘密联络了英国与联军，带领缅甸军队在全国发动了抗日武装起义。这次关键的阵营转让，不仅协助盟军将日军彻底赶出了缅甸，也为缅甸在战后向英国争取完全独立，也就是1948年，赢得了无可辩驳的政治筹码。二战的炮火终于停息，但留给昂山的是一个满目疮痍、被战火和民族矛盾深深撕裂的国家。1947年2月，昂山力排众议，促成国内各少数民族签署了奠定建国基础的兵戎协议 （Panglong Agreement）， 承诺给予少数民族自治权，试图将这个破裂的国家重新组合。然而，就在国家即将迎来独立曙光的前夕，1947年7月19日，昂山将军与多名内阁的成员在仰光遭遇了政敌暗杀，年仅32岁的国父就倒在了血泊中。32岁就已经是国父到底32岁的你那时还在干嘛呀？他的死让刚刚从二战废墟中爬出来的缅甸再次失去了唯一的掌舵人。那些在二战中被武装起来的各个民族，因为失去了昂山的承诺与信任，最终又陷入了长达半个世纪的内战，而这也成为日后缅甸军方长期的掌权埋下了最悲惨的伏笔。他倒下的时候，他的女儿昂山素季只有2岁。
1948年，缅甸在失去昂山将军的阴影中正式宣告独立。由于失去了能维系各方共识的核心领袖，缅甸迅速陷入了中央政府与各地少数民族武装的全面内战。在长期的战乱中，掌握武装力量的军队逐渐地接管了国家的机器，这也包括政府的内阁、议会、法院、警察系统、税务局、海关，甚至媒体和教育系统等等。1962年，缅甸国防军总司令纳温将军就发动了军事政变，自此缅甸就开启了长达半个世纪的军人独裁统治。纳温掌权后，宣布实行所谓的缅甸式社会主义，并在政治和经济上实施了极端的封闭政策。军政府对全国的工业、商业、对外贸易实行了强制性的全面国有化，驱逐了外资与外商。这种违背市场规律的政策带来了灾难性的经济崩盘。首先是产能的断崖式下跌。独立初期的缅甸曾是世界第一大稻米出口国，被誉为亚洲粮仓。这也是为什么当时日本对缅甸势在必得。但在军政府的统管统销下，大米的出口量暴跌，国内甚至出现了粮仓短缺。政府用低于市场的价格强制收购农民的大米，农民种得越多，反而赚得越少，而且还亏钱哦。结果很简单，农民就不种了嘛，就减少种植啦，反正亏钱种来干嘛嘞？甚至改种其他作物，整体产出量出现了断崖式的下跌。与此同时，政府同意分配粮食，但效率极低，加上运输、储存、腐败问题，很多粮食在中途的时候就被浪费或者是流失了。再加上价格被压低，黑市开始崛起，一部分的粮食被转移到地下交易。这也造成了恶性的通货膨胀与黑市的猖獗，官方的物资极度匮乏，民众只能依靠黑市购买生活必需品，物价连年飞涨。到了1987年，缅甸的经济数据惨不忍睹外汇储备几乎枯竭。同年，联合国正式将这个曾经资源富饶的国家列入了全球最不发达国家 Least Developed Countries 的名单之中。而压垮缅甸社会的最后一根稻草是军政府的荒谬货币政策。为了打击黑市并控制通货膨胀，1987年9月，军政府在毫无预警的情况下，突然宣布废除当时流通面值25、35和75缅元的纸币，而不给予任何补偿哦。表面理由是打击黑市和地下经济，但本质上是政府想一刀切断、消灭体制外的财富。当时大量的现金并不在银行体系里，而是在民间流通，尤其是在黑市商人和普通的民众手中。所以政府无法通过正常的手段去监管这些资金，就直接选择把这些面值作废，让这些现金瞬间就变成了废纸。但问题在于，这一举措直接让缅甸全面近80%的流通货币瞬间变成废纸，无数缅甸平民、农民和学生一生的积蓄在一夜之间就化为乌有了。不仅是黑市基金被清零，普通老百姓的积蓄也一夜蒸发，而且当时几乎没有补偿机制，直接就毁灭了公众对货币和政府的信任。结果大家不再相信本国货币，开始囤积食物或者是向地下交易，反而让黑市更加猖獗，经济又进一步恶化。极度的经济掠夺与生存的绝望为后来的社会大爆发就埋下了一个非常危险的火种。在缅甸这个国家不断向深渊坠落的这几十年里面，昂山将军的家人和女儿到底在哪里呢？1960年，15岁的昂山素季就离开了缅甸。此后的近30年里面他的生活轨迹是完全在海外。他在英国牛津大学读书，随后就嫁给了英国学者麦克阿里斯。在1988年，她是一位温文尔雅的学者妻子，是2个孩子的母亲。在牛津宁静的岁月里，她过着与政治绝缘的平静生活。如果不出意外，她将成为一个平凡的海外侨民，度过余生。然而，命运的齿轮就在1988年发生了剧烈的咬合，因为那一年我出生了。不是啦，因为这一年43岁的昂山素季就接到了母亲的病危电话，匆匆从英国飞回仰光探视。但他回到缅甸的那一刻，恰恰就遇到了缅甸历史上规模最大也是最惨烈的民主运动8888运动爆发。由于纸币的废除和恶性的通胀引发极度的愤怒，
上百万被逼入绝境的缅甸平民、学生和僧侣都走上街头，要求结束军政府的独裁统治。军方就随即采取了更残酷的武力清场，数以千计的抗议者都在枪声中倒下，医院里挤满了伤亡的平民。在医院照顾母亲的昂山素季就亲眼目睹了父亲缔造的这个国家在经济崩溃与子弹中变成了人间炼狱。历史的责任感与民众的呼唤迫使他走出了病房。1988年8月26日，在仰光大金塔前，昂山素季第一次作为政治人物走向台前，面对50万渴望生存与变革的群众，他明确表示，作为昂山将军的女儿，我不能对眼前发生的一切视若无睹。这场演讲标志着那位在英国过着平静生活的学者妻子已不复存在，取而代之的是缅甸最具有号召力的政治领袖。同年，他参与组建了全国民主联盟 NLD， 正式开启了与缅甸政府长达数十年的权力博弈。面对1988年全民觉醒的浪潮，军政府感到了前所未有的生存危机。他们将政权改组为恢复法律与秩序的委员会 SLORC， 并试图用最原始的暴力来扑灭民主的火种。也就是在这个风声鹤唳的1989年，军政府就做出了一个令世界瞩目的决定，更改国名。还记得这个故事刚开始的时候，我说他的国家名为 Burma 吗？就是这个时候开始的。他们宣布将国家在英语里面的官方名字从英国殖民时期一直沿用的 Burma 正式改为了 Myanmar。与此同时，包括首都阳光从 Rangoon 改为了 Yangon， 还有一些地区的名字都强制被更改。军方的官方理由听起来冠冕堂皇，他们声称这个 Burma 的这个词带有严重的殖民屈辱的色彩而且它仅仅代表了国内占人口多数的缅族 Burma， 而新的名字 Myanmar 则更加有包容，代表了全国所有少数民族，但背后的真实动机却充满了冰冷的政治计算。经历了1988年的那场震惊世界的血腥镇压后军政府的形象已经跌入谷底，他们急需在国际和国内重塑自己合法性。军方就试图通过打出去殖民化这个民主的主义牌来转移国内的矛盾，来掩盖自己屠杀平民的罪象。这也是为什么在之后的几十年里面甚至现在昂山素季以及许多西方国家都一直固执地拒绝使用 Myanmar， 而是继续称呼这个国家为 Burma。对他们而言，一个未经人民选举产生、双手沾满鲜血的这个独裁军政府，根本没有任何合法权利去更改国家的名字。明治之争成了这片土地上政治撕裂的另一个缩影。军政府原本以为只要改了名字，把领头羊关了起来，这场政治风暴就会平息。于是在宣布改名仅仅1个月后，1989年7月，军方就第一次对昂山素季下达了软禁令。他被关在仰光的英雅湖畔的家中，彻底切断了外界的一切联系。随后，军方在1990年就举行了全国大选。然而，军方严重低估了民众的愤怒。这种愤怒不仅来自于对独裁的恐惧，更来自深不见底的经济绝望。当时的缅甸老百姓依然承受着1987年军方无预警的废除货币所带来的这个巨大经济的创伤由于军政府疯狂的印钞来维持庞大的军费开支，缅甸的通货膨胀像火箭一样一直攀升。本国货币开亚缅元在黑市的汇率以及官方的汇率完全脱节，这个脱节的倍数可以高达10倍之多普通人辛勤的工作1个月，甚至买不起几袋大米。因此在1990年的大选中，即便当魁已经被抓，全国民主联盟 NLD 依然展现了惊人的号召力。缅甸人民用选举发出了最震耳欲聋的抗议， NLD 赢得了 59% 的选票和 80% 的议会席位。这不仅是一次政治表态，更是底层百姓对军政府的经济掠夺它的这个彻底清算按照常理 NLD 应该执政，但军政府就赖账了。他们蛮横的就宣布了选举的结果作废，拒绝交出权力，并大肆逮捕当选的议员，继续监禁昂山素季。军方的无耻毁约让缅甸付出了惨痛的国家代价，国际社会就随即对缅甸实施了严厉的经济制裁。外资全面撤离，进出口的这个贸易被切断。在接下来的20年里，当亚洲周边国家如泰国、马来西亚正在经历
经济飞腾的时候啊，缅甸却彻底的锁在了这个贫穷和通胀的寒冬之中。但在这一段最黑暗的时期，国际社会给予了被囚禁的昂山素季最高的认可。1991年，诺贝尔委员会称赞他是无权者力量的杰出范例，但很可惜的，他无法领奖。军政府当时就抛出了一个歹毒的选择，他讲只要你答应离开缅甸，就可以重获自由。但他知道一旦出国，军方就将永远不会让他回来。最后呢，是她的丈夫麦克阿里斯和2个儿子在 Oslo 带她领奖。他的长子亚历山大在致辞中说，这个奖不是属于我母亲的，它是属于所有为缅甸民主与自由牺牲的人。1989年到2010年，这整整的20年间昂山素季持续的被软禁了15年。在这个被铁丝网围住的院子里他看着自己的国家在恶性通胀和国际制裁中日益衰败，也看着自己的生命一点一点的流失。他错过了2个孩子的成长，甚至错过了人生中最悲痛的告别。1999年，她的丈夫麦克阿里斯在英国因癌症弥留。为了不背弃缅甸人民的承诺，那昂山素季呢就放弃了飞往英国的机会。她最终也没能见到丈夫的最后一面。这就是她为这个国家付出的代价。当缅甸的经济与时间被军政府无情的冻结的时候，这位女性用自己一生的自由与亲情，替整个国家承受了漫长的苦难。时间转移到2010年代，缅甸军方为何会突然间同意进行政治改革呢？这并非出于对民主的觉醒而是这个国家的经济已经濒临彻底的崩溃长达20年的关闭锁国以及国际制裁下，缅甸不仅错过了亚洲经济腾飞的黄金期，还深陷恶性通货膨胀的这个泥沼里当时缅甸货币凯亚在国际上几乎是形同废纸，官方汇率以及黑市的这个相差率是100倍之多整个国家的金融系统形同虚设。为了挽救枯竭的外汇储备，吸引外资并解除西方的制裁，军方决定导演一场有控制的民主改革。他们脱下军装，换上西装，成立了一个名为联邦巩固与发展党 USDP， 这实际上就是军方为了合法参政而穿上的一件马甲而已。2015年，缅甸就迎来了历史性的转折点。昂山素季带领了全国民主联盟 NLD 参加大选，并取得了一场摧枯拉朽的压倒性的胜利，直接横扫了国会。军方的代理人 USDP 被打得魂不成军。然而，这并不是一个真正的全面掌权因为 NLD 赢到的只是一场带着镣铐的执政。因为军方在2008年的时候就已经量身定制了一套极其狡诈的宪法，为自己的特权套上了3重保险。第一，25%的议会席位必须无条件的保留给未经验举的军人。由于宪法需要75%的赞成票这意味着军方拥有1票否决权，随时可以锁死任何的改革。第二，国家最重要的3个强力部门，国防部、内政部、边境事务部，其部长呢都必须要由军人来担任。第三，军方在紧急状况下拥有合法的国家接管权。因此，从2016年到2021年，长达5年缅甸政坛呢就出现了一个极其畸形的双头马车形象。文官政府 NLD 就接管了一个经济烂摊子，负责管理经济、教育、还有医疗和外交。而军政府 Tatmadaw 牢牢握着武力，他的枪杆子控制着警察和边境，并且完全不受文官政府的指挥。由于宪法规定配偶或者是子女为外籍人士者的话不能担任总统，所以昂山素季是没有办法出任国家元首的。为此，他巧妙地创造了一个国务资政 State Councilor， 成为了驾驭总统之上的实际国家领导人。尽管这个政治上处处都受制于军方，但在 NLD 执政的这段半民主的时期，缅甸确实迎来久违的经济起飞。文官政府上台后，立即就对金融系统动刀，他们废除了极其荒谬的汇率双轨制，让缅币汇率与国际接轨，并采取强力的措施压制了居高不下的通货膨胀率，稳定了国内的物价。随着美国等西方国家就全面解除经济制裁，外资如潮水般涌入，跨国企业纷纷进驻阳光，通信行业被彻底开放。过去一张售价高达上千美元，只有特权阶层才用得起的手机 SIM 卡，迅速的跌到了2美元。缅甸老百姓就一步跨入了移动互联网的时代。从2016年到2019年，缅甸的
GDP 平均增长率维持在6%到7%左右，一跃成为当时亚洲增长率最高的经济体之一。老百姓的钱包开始变鼓，超市里的商品变得琳琅满目。在这一段短暂的5年里，缅甸人民真正的看到了国家的希望。他们以为那个被通货膨胀而贫困折磨的漫长凛冬终于过去了，好日子终于要来了。这里补一补昂山素季的一些背景那昂山素季呢，他在这一次的执政里面其实他也不是一帆风顺的。此期间就是2016年到2020年，他也曾经经历了一场民域灾难。当时缅甸军方就在若开邦对罗兴亚人 Rohingya 展开了残酷的武力镇压。面对国际社会的狂风暴雨，昂山素季竟然做出了一个让全世界震惊的决定。2019年，为了维持和军方脆弱的分权平衡他亲自前往海牙国际法院为缅甸军方的行为进行辩护。这一幕彻底击碎了他在西方世界的民族女神的光环，无数人权奖项被褫夺，甚至爆发了要求剥夺他诺贝尔和平奖的全球呼唤声。这里补充这个 Nobel Peace Prize 其实没有被驳回但他的国际形象因为 Rohingya 的问题呢，就确实受到了非常巨大的影响。最具有悲剧色彩的讽刺是这位老人为了国内部的稳定，不惜牺牲了自己一生的国际声誉去包庇军方。但仅仅的1年后，正是他拼死包庇的军方将他和整个国家重新投入了地狱。时间来到2020年，一场无声的浩劫 COVID-19 新冠疫情席卷全球，缅甸脆弱的经济也遭到了第一次的重创。作为国家外汇资助的旅游业瞬间清零成百上千的外资工厂被逼关闭所以数10万失去收入的工人也只能返回农村。但面对世纪瘟疫的冲击，缅甸老百姓呢没有崩溃他们还自发捐款，高度配合文官政府的防疫。正因为这种在危机中对昂山素季政府的强烈信任，这就造就了2020年11月大选的惊人一幕。民众宁愿冒着感染新冠疫情致命的风险，戴着口罩排起长队，也要把选票投给 NLD， 因为他们心里很清楚，比起病毒，他们更恐惧的是军政府时代那货币如废纸、物价飞天的至暗岁月。大选结果出炉， NLD 再次拿下83%压倒性的席位，军方首脑明昂莱彻底绝望了。选票无情地告诉他，人民宁愿承受疫情的经济阵痛，也彻底抛弃了军队。于是军方就先作止了。2021年2月1日凌晨，军队就突袭了昂山素季的住宿，切断了全国的通讯。为了把一个国家领袖抓起来，军政府安插的罪名荒诞到了一个令人发指的地步第一个罪名竟然是非法进口对讲机，随后罪名就像滚球般一样一直增加，煽动骚乱、贪污受贿，甚至包括违反新冠防疫规定。仅仅只是因为还在疫情期间跟支持者这样子挥手罢了。最终这位70多岁的老人被判了总计33年的监禁，实际上就等于是终身监禁了啦，他都70岁了。政变发生的那一天，缅甸老百姓最恐惧的经济噩梦瞬间就降临了。全国的 ATM 被恐慌挤兑，Kyat 缅币在黑市上的汇率断崖式的崩盘，外资连夜撤离。但真正的地狱是政变与疫情叠加的双重炼狱。政变后，缅甸的医生和护士都发起了白袍革命，拒绝为非法的军政府工作，导致公立医疗系统全面瘫痪。到了2021年中期高度染性的 Delta 就已经彻底引爆了缅甸。一边是停摆的医院，一边是疯狂蔓延的病毒和崩盘的货币。在这个被封锁的国家里面，氧气变成了比黄金还要昂贵的黑市硬通货。一个普通的氧气瓶价格被炒到10倍甚至20倍，普通家庭倾家荡产也买不起。更令人发指的是军政府为了保障军队，竟然下令接管并垄断民间的制氧厂，禁止向平民出售氧气。那几个月，阳光的窗外飘满了平民的绝望以及求救的信号。挂黄旗代表需要医疗和氧气，挂白旗代表需要食物。但在军警的封锁下，这些旗帜只能在风中无声的飘动。火葬场外排起了长达几公里的运尸车队。5年时间，带着镣铐并臭出的经济起飞，在军方的贪婪、疫情的肆虐下，一夜灰飞烟灭。
当一个政府在瘟疫蔓延时，不仅垄断氧气、追捕医生，还彻底毁灭了老百姓的生存希望，年轻人还会有什么选择呢？他们彻底放弃了和平抗议的幻想，被推翻的 NLD 议员和各方面的民主人士在暗中火速成立了影子政府——民族团结政府 （NUG），并向军政府正式宣战。而成千上万的大学生、工程师，甚至曾经拿着手术刀的医生，则刚毅然地走进了丛林，组成了 NUG 旗下的武装力量——人民防卫军 （PDF）。在这个伤痕累累的国家，一场不死不休的全面内战正式打响。此时此刻的缅甸正经历着史无前例的经济凛冬。伴随着政府的枪声与战火，曾经大量涌入的国际资本纷纷断臂求生，大规模的撤离，国家 GDP 是毁灭性的倒退，恶性通货膨胀全面反噬。缅币凯尔的购买实力上，在黑市上彻底绝望。那个曾经有望成为亚洲新虎最后一块黄金地的国家，再次被锁进贫困与战乱的铁幕之中。缅甸这是一个拥有5520万人口的大国，尽管拥有丰富的资源，但它的人民始终在分裂中挣扎。而今天这种绝望的分裂，最直观的体现在它的3个大城市里面。首先是阳光，它是这个国家的心脏，也是缅甸真正的经济首都。这里生活着约590万人，是全国人口最密集的地方。阳光贡献了全国1/5的 GDP， 它是缅甸通往世界的门户。在这里也可以感受得到缅甸人民对民主最原始的渴望。历史上几乎所有的抗议、流血以及对抗通货膨胀的罢工，都发生在阳光的街头。第二个城市 Mandalay，这座拥有163万人口的城市，是缅甸最后一个王朝的古都，也是北方贸易的枢纽。这里华人云集，是缅甸与中国进行玉石、木材交易中的中转站。所以如果说阳光面向海洋，那么 Mandalay 就背靠大陆，在经济制裁的寒冬中，艰难地维持着北方的经济命脉。但在这座2层充满活力的城市之外，还有一个很奇怪的地方。第3个城市内比都，这是缅甸现在的行政首都，排名第3，人口账面上是136万。这是一座完全人造的空城。2005年，军政府就突然决定将首都搬到这片深山丛林中。它的面积是阳光9倍大，那条路特别大，但路上几乎没有车。军方为什么要建这一座城呢？因为相信他们害怕阳光那500多万的人民。内比都就是军方为自己建造的一个巨大的、一个安全的黄金牢笼，让他们可以远离人民的怒火，遥控着这个国家，包括操盘我们开头提到的那一场2026年的大选。历史的车轮碾过血与泪，我们的故事就回到了刚才开篇的那一幕。2020年1月30日，缅甸持续多日的全国大选正式落下帷幕。这究竟是什么样的博弈呢？在 NUG 被迫流亡， PDF 在丛林中与军方激烈交火的今天，这场大选早已失去了它任何民主的意义。它是否是军方在陷入内战僵局与国际孤立后，为了强行洗白2021年政变而精心排演的一场政治独角戏呢？这就是缅甸至今2026年的现状。从1947年昂山将军倒下的那一枪，到这一场荒谬的选举，从短暂的经济起飞，到如今外资撤离、货币贬值的深渊，以及昂山素季生死未卜，缅甸似乎又陷入了那个令人窒息的历史轮回。但在被切断网络的城市里，在战火纷飞的丛林深处，那些失去了一切却依然拒绝屈服的缅甸人，正在用生命给他们一个答案。军方可以锁死这片黄金地，但他们永远无法让那个渴望自由与生存的心脏停止跳动。说实话，看到缅甸走到今天的这一步，我心里是非常有感触的。因为在2018年到2020年之间，我亲自飞了缅甸仰光好几次想在那边找商业发展的机会。当时的缅甸真的让人充满期待，你能肉眼看得见跟感受得到那个国家的经济正在迅速的往前跑。
我还参观了 Yangon University， 到了几家会计学院，感受了缅甸人对学习的渴望和努力。我还记得当时为了找办公室，我考察了仰光的好几个区，晚上就住在 Pan Pacific Hotel 这个酒店。走在街上，居然还可以看到我们大马的 Old Town White Coffee， 那种感觉既亲切又让人振奋。但谁又能料到，一场变故让这一切戛然而止，所有的可能性都在一夜间化为泡影。当时大选，我还记得我和我马来西亚的缅甸朋友一起观看大选结果，一起呼喊。根据数据，马来西亚的缅甸人，包括罗兴加，约有50万人。我相信你们去哪一个行业都好，去吃饭啊、按摩啊，都一定会看到他们的身影。时今日，还有很多朋友身处于缅甸国内，有一些被迫远离他乡，也看到在马来西亚的缅甸人依国内的一些内战，天天提心吊胆，担心家人的危机。作为曾经亲眼见证他们如何努力生活，如何渴望发展的人，看到今天的这个局面，心里真的非常难受。千言万语最终也只能化作一句最简单的祈愿：愿我的朋友们平安，愿缅甸和平。这里是金融风花社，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记得点赞、分享和订阅哦。下一集再跟你们大家深入的了解其他的经济体。我是松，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